哇，有钱真帅，真的很帅，真的很帅。哦哟，很冰哎，冰的，你看看上面都这样子的，马上拿出来，指纹都有了，你看，放威士忌，放红酒，超贵的威士忌的吧，香槟啊都没塞啊。就喊爸爸，哇的，劳斯莱斯的那个冰箱啊，跟我香槟杯的，哎呦，你看听一下那个声音，哦，轻缓的声音呢。这个还是那种哈，是 Prada。这个我知道，这纹路一模一样，而且它连按键都是平的，你看，哦啊，这个是陶瓷的，这劳斯莱斯的这个细节质感真的太强。来哦，从后车厢会不会比较好爬？真的。超宽的啦，这技术真好。看这个内装真的，重打不要乱的啦，那么多钱都开不下去啦。不知道为什么好像有点游艇的感觉。这个如果黑色还没那个感觉，你这白色真的很凶哇！小陈，等一下去把那个牛开过来一点，比较一下。我一直说小陈那个牛就送给你了。你不要想太多，有钱真帅，真的很帅，真的很帅。上车一定要先洗完澡才可以上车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不然就去洗澡的路上，当温暖的路上。你好勇敢，就喊爸爸。哇的，劳斯莱斯的那个冰箱啊，跟我香槟杯的，哎呦，你看听一下那个声音，哦，轻缓的声音呢。真的，你看冰箱按键在这边呢，两段呢。等一下我们试看看冷度怎么样。好，恭喜兄弟，一人提一台，喜提新车，你提这台，我提。啊，这附近都很贵，好像看到便宜的，两台白色的这样格外的显眼。而且讲真的，最近我们买很多劳斯莱斯哦，其实每一次看到劳斯莱斯，我都会很像在看一个艺术品，你知道？其实看到它就会觉得说，哇，因为这个上次松本我有开过箱的，有没有？这个没开过，真的刚才出来的时候，我真的，而且连港口都在拍照，因为他们也没看过，他们也没看过。他第一次领牌是2020年5月，20年的车，好，到现在2年，差不多1万公里而已，有点像我们开头讲，就是有钱不一定买得到，配额的问题，要有释出才有得买。说今天这台你没买，今年2022年现在9月20号，今年后面10、11、12月会不会遇到？很难讲哦，有可能今年就没了哦。我在买这一台的前一台，我要买一台。也是库里南，没买到。对，你知道我单子过去的时候是排第几个，你知道吗？前面还有9个在抢那一台车。你要有一个心理，就是说，反正拼回来最坏的打算就是我自己开的那种感觉，有没有？是我今天看完之后，我对它很有信心，我觉得不会。第一个它是新车型，大家可以看劳斯莱斯现在它的这个灯哦，它有一个 LED 的灯眉之外，对，环景也有，跟车，要修哦。认真，这是一气呵成的吗？它下面会有一个那个滑板。它会这样滑过去。你现在是劳斯莱斯研究员哦。靠！那你不要做小编，做销售好了。其实它这一对开门，其实我觉得它那个后座买家那种尊荣感就来了。但是因为你说好像有一部分的人也是自驾。这是一个自驾2厢椅的车。这个自驾，我觉得载家人出门也是有的时候不想要让外人跟的话。对。所以说这个他们说80%是自驾，不知道真假哦。这个门也是有自动关，我刚才找不到，一哥有找到。我觉得他这是故意的，不然怎么可能？我从来没有看过车子冷到它会冒水珠。我们现在应该冷气调最冷。这一度以为是40度，对不对？操屁耶！它4个全部都有真的啦。这个我觉得它是有特别的样子的啦。出来之后会特别像水钻，而且它那种电镀的那个感觉，我觉得它是真的是特别要做这样的感觉。博宇已经很坏，博宇已经可以跟我们他干话，已经腐烂的，那我在旁边讲，他连自己都可以说服自己。我们今天这一台车的内装算是有3种材质，第一个是一个主体的一个橘色的一个真皮，然后还有一个黑色深棕色。这棕色靠背。你看，这棕色，这个跟这个颜色应该是不一样的吧？哦哟，这个劳斯莱斯研究员帮你保留好那一棵树，真的要换的时候还会有流掉。哦哟，真的假的？哟，这么凶，这么凶哦！如果说你是一般如果没有超过500万以上的车，你选橘色，二手车价一定先被砍。但是到了1、2千万的 level 的时候，那个橘色是非常加分的，非常的
活泼年轻新车型的氛围，我觉得是搭得上来，有没有跟车都有。应该劳斯莱斯跟 BMW 还是有共用，它这个很像那个自动跟车照，对，自动跟车。你看在这边，你看它这个方向盘，跟着我之前都一直认为方向盘是劳斯莱斯的败笔，它的方向盘怎么有办法做的这么老气？会吗？拍水新款的拍水不会的，帅了。对，你看它现在这里面还是一样做数位的啊哈。所以盲点、跟车、环景、抬头显示器各方面高科技配备都有了，更完美的一台劳斯莱斯。然后整体的轮廓就是这边一个萤幕，然后下面按键，然后这边都会有一个时钟。哦，这跟我们之前前面的劳斯莱斯长得都差不多。刚才讲的不是3种材料，是4种哎。它这个还是那种这是 Prada，这个我知道，纹路一模一样。来，你看冷热风风仪都有，都有了，还有电热方向盘，而且它连按键都是皮的，你看哦啊，这个是陶瓷的，我觉得这镉的啊皮的，光是这一颗按键就3个材质了。这劳斯莱斯的这个细节质感真的太强。后面的门在这里啊？对，在那边。对啊，这我知道。哎，这空间真的好大哦。连这个椅子的滑槽还有出风口，你看它都是下面这边一个出风口。对啊。其实下面出风口大部分都车都有，对只是都盖住没有看到而已。你如果谈生意，前面叫个小陈去开车，你坐后面去签约，OK 的啊，对不对？还是说你自己假日想要带爸妈出去玩的话，你自己开，爸妈坐后面，你更是 OK 啊。而且这隔音一定好，你看它跟后车厢是有做推开，它有一个强化玻璃在后面，我觉得应该会有它哦，那种隔音的感觉。开高低起伏的时候，我觉得比较没有洗洗转转的声音。很多人很注重这一个，是不是？现在这种休旅车这一台是不是应该是目前为止最顶的啦？如果以空车来讲的话，就已经2200快2300嘛，是目前市售车来讲全部最顶，应该是最顶的。因为你看，如果超跑的话，还有一些神兽嘛，对不对？破亿的神兽，可是休旅车好像没有破亿的吧？对啊，我懂你的意思，因为超跑一个意思是说超跑可能会有什么帕加尼啊。对啊，什么让大哦那一种 Koenigsegg 那一种比法拉利更高贵，但是以目前有做休旅车品牌来讲的话，劳斯莱斯是最顶。对，全世界休旅车的车王，真的就是它了啦，就是这一台。我按摩按那么久了，你有感觉？有啊，我想说怎么谁在一直在那边，怎么我背怎么一直这样像波浪一样这样。这个时候要有秘书，按前面一个，按后面，你懂不懂？先生翻面哦。我要去见你。这台车整个车内看得到、摸得到的地方，没有一个地方是塑胶的。对啊，要么不是真皮，要么就木纹，要么就普拉大皮。一般的是塑胶烤环保漆嘛，对不对？最差都有钢琴烤漆。2格大概有开半个小时哦。哦哟，很冰哎，冰的，你看看上面都这样子的，马上拿出来，哎，指纹都有了，你看。这真的冰箱，而且它是做镜子哎，放威士忌，放红酒，超贵的威士忌的吧，香槟啊，都没啥啊，连背面都有，连背面也要用皮啊，它连背面都要皮耶，它做这样会不会不小心会折到，会断掉？我刚刚 A 哦，我觉得会啊，收起来，所以说千万不要太刺激，温柔一点，对。哇，好可爱的女神！还有人偷东西偷那么斯文的，暴力一点。来，我教你，要这样，要2只手指头往后靠。我不是加藤鹰啊，你不要整天叫我干这一件事好不好啦？6000多啦，反正就12缸。哇 ，V12啦，有没有看到？你知道 BMW 的影子？这个盖子跟 BMW 都长一样了。对啊，还有它这个内龟铁的这个感觉，它多高啊？你看。像火车头一样啊，那个整个感觉起来真的哈，腰际线已经到这里了啦。你看，好了，那我觉得这个库里呢，它的尾灯派头不输车头，整体方方正正的感觉跟现在的车造型很不一样，真的很漂亮，就很像游艇，然后尾门对开的，哇，然后后面这边全部都是毛的包覆，够用。1个半，到底几段啊？是3段还是5段？3段，中高低。哦，就原本这样子，没有很大，然后剩4个字，也不可能太低了啊，低了会觉得那种霸气，就觉得好像。但我觉得这个好像正常，应该劳斯莱斯车主不太会用，因为它本身车高是1.83米，所以其实地下室都下得去了。好，我们好了，快去第2台哦。好，接下来第2台，霸气的转为什么？优雅的，它的流线的造型真的太强。真的要买，如果是我真的比较不会选择4门的啦。
我会选择一台轿车，一台休旅车啊。如果你自己要开的4门的，你希望是休旅车，比较霸气。对，没有载人，要自己出去载妹妹的，没有载妹妹。你不会？你确定？这台车其实非常的年轻。哎，这个在美国那个饶舌歌手都会开这车，就我们的老萧萧敬腾啊，它就是一台双门的，它是敞篷的。而且它的也是白色，哎，那个也不错，那很招摇。他都称作他的车叫做女神。哦，你看这个内装，哦哟，哎，酒红色的，哎呦。我们今天这2台一跳其实跳蛮多，一跳就跳了6年，算是整整一个世代哈。价格上也差很多了，差1倍，所以这个有预算考量的这台也不错。这个年份你看5黑旗哦，对，然后19000公里，非常漂亮。这个评分还比刚才那个更高一点点呢。8年2万，1年不到3000，是按升哦。那这一台车其实目前我们刚才讲的库里南新车有在卖，但其实这台车新车目前已经停产。劳斯莱斯未来在预计可能是真的很多年后，它这台双门车它直接出电动哦，所以这台车目前算是一个稀有绝版，买不到。好了，然后车头一样是一个很经典的就直立线条的感觉，它这个后面这个流线型真的非常非常的漂亮，这样。它没有办法自动往前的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真的假的呢？我们边的不是一动后它就自己往前跑了，这个还要自己耶。哦，它要翘起来了，然后让我再往前。哦，不然它应该是怕上面会打到，然后又一直在往前。这个开这个车是怎样？世界越快心则慢，有钱人时间看谁，所以要慢慢弄。哦，这个没有一键那个。越慢的车越贵。我靠！哎，我的头没有顶到呢。小谢 W Hotel 啊，W Hotel， 这前面也蛮大的啊，它有1个多拳头。我这样也有1个拳头。它外形这么流线，我1.82米，坐后面竟然没抵到。对啊，那样呢？对啊，你看有没有？实用性是够的。这个你看，它这个皮，你看中间特别又做了类似这种鸵鸟皮的感觉，有没有？那纹路颗粒感那哦，它整个搭起来的话，感觉起来真的是不一样。我觉得这个核桃木是真的有一点太古典一点的感觉。全景天窗了啦，比一般天窗大一点。这个就没有那个吧，星空顶了吧？对，这个就没有星空。哦，这一台没有。一哥，你帮邵文关一下门。不要这个角度，哎呦！啊，如果我没开劳斯莱斯双门怎么办？所以你就没这个机会了。所以要赶快来跟我们买劳斯莱斯。真的，那质感就是不一样，优雅的感觉啦。啊，还是一样不112，它就没有写它的那个6.75的刹车油在那边，对，机油差不多，轮廓很像。现在一台是20年的库里南，全台湾首次引进，跟一台这个2014年的这个 Rolls-Royce 的 Race 哦，双门的2014年之后跑19000公里，我们自己哈大饱眼福。也相信各位好朋友们应该也是大饱眼福。我真的第一次看到这种劳斯莱斯这种休旅车，真的是天花板中的天花板了啦，真的吓死我了。人生看一次这值回票价，很像当神仙的感觉。